台湾哦，其实我们在过去这一整年防疫之外呢，其实我们大概在2016年开始，我们对于国内的很多产业，还有当时我们之前很多产业都在中国嘛，那做了很多准备，说让台湾的产业可以因应未来的很多局势挑战。没有想到说，除了前一段时间德国他们跟我们说他们缺车用晶片，现在美国也出现这样的问题，德州这个地方。过去其实很少下雪的吧，我记得它很热，它还有吊扇，就是一个热的地方。所以德州现在是因为下雪的关系，它连它的产业、它的这个石油啦、疫苗啦，甚至它包含它的汽车产业都出现问题了。对，没错。其实我们就知道，从去年底到今年初的时候，包含美国、日本、德国都透过政府的管道，希望我们的晶圆呢可以提供他们车用的晶片嘛，那美国的白宫的经济顾问 Diss 还写信给我们的经济部长王美花，谢谢他。但是我想，这下一次要写信，可能要拜登自己写了，因为现在问题更严重。大家抢着要吗？我们看到这个画面哦，你不要误会，这不是在北极哦，这个在德州。德州在美国的地理上，它是在美国比较南部的州。德州我去过，基本上德州人的家庭里面很少有暖气设备，你知道那个地方冬天其实没有很冷的，但是呢。这个就是我们，当我们农历春节，我们大家觉得天气很好的时候，德州遇到了暴风雪。这个暴风雪严重到什么程度呢？你看到一片都是白的，那白的那它严重到什么程度呢？好，你看，这是路上的车，已经不管什么颜色的车，基本上只剩白色了，就已经冻成这个样子。好，然后你看这还有水管被冻裂的，好，那就掉在屋顶上。然后呢，你看这位老兄很天才。他踩在他们家的瓦斯炉上取暖，因为家里没有暖气。那这个德州跟台湾有什么关系？因为德州有一个地方叫奥斯汀，就是德州州政府所在，它有三家晶圆厂，三星、恩智浦跟英飞凌。好，这三家呢，其中后面两家占了全世界20%的车用晶片产量。他们现在全部因为停电，全部停产了，而且都是8寸厂，原本已经缺车用晶片，对，那这两家。产能的20%全部停，什么时候可以复工？州政府说不知道，因为大雪这个低温把我的电力设备都给弄坏了。对，所以现在美国头很痛，就是说已经缺了，现在是真的叫做雪上加霜，又少了这20%，所以呢，即使写信给台湾的经济部长可能不够，下一封信或是请拜登总统直接打电话比较快啊。打给我们小英总统，我们欢迎他打电话来。对，打给我们小英总统，拜托一下那个台积电啊，什么力积电啊、联电啊，8寸厂，拜托，可不可以补足这20%的产能？所以其实看到台湾这个半导体的优势，我们现在既有优势，但是我们好还要更好。所以为什么行政院昨天通过了太空产业发展法的草案，就是要打造下一个世代的台湾的明星的产业，然后也希望台湾的产业未来能够一直的好下去。今天不逃啊，今天宣布清零。事实上，苏贞昌院长也到了，然后郑文灿市长也到了。我们在过程里面看到说，在不逃事情发生的时候，中央跟地方在防疫的时候，如果能够同步，那他在疫情的控制上面会是很重要的态度。其实我不晓得今天指挥中心有没有准备猪脚面线给不逃的工作人员吃一下啊？依照我们台湾传统的习俗，这剩贵节的温嘛，贵温哦。我认为不逃今天算是重生真的不简单，因为从去年到现在这一年多。我们看过世界上很多国家有医院有院内群聚感染的事件发生，不逃我敢讲它是结果最好的，我不敢讲说零缺点，但是它是结果最好，不管就群聚感染确诊的人数或者说它影响扩及的范围，它真的是处理的最好。我永远记得当这个群聚刚发生的时候，有好几位国民党籍的县市长马上在县政府、市政府发布的命令说，公务员禁止去桃园，避逃。对，避逃禁，那是叫禁止，禁逃令，不是避。避还可以稍微含蓄一点，是我根本不准你去。你们当时在发这个命，虽然事后，后来我听郑文灿讲了，包含这个澎湖县长赖峰伟啦、苗栗县长徐耀昌啦，等人事后都没有那么公开的形式送了一些防疫的物资到桃园市去，算是迟来的道歉好了啦。但是我觉得当下其实不止吓到全国人，我觉得对桃园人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羞辱。桃园不是疫区，今天出状况的只是布桃，布桃的面积它占整个桃园市的面积可能连1/1000都不到，你把整个桃园变成好像变成疫区，好像那边有瘟疫叫大家不要去一样，我觉得这个对桃园人来讲是非常不公平，而且是羞辱到桃园人。当台湾当一个国家遭受到危机的时候，这个时候你看得出来谁是真正关心这块土地，谁是真的关心这个国家。在这中间包含杨志良，包含邱淑媞，
他们是怎么样的冷言冷语，怎么样的冷嘲热讽，在讲说啊，布桃将来会，我预言会变成像日本一样。然后邱淑媞讲要封院，很多这样的声音出来。好，现在事情过去了，这个危机解除了，请问你们这些人要不要出来跟大家道个歉？好，其实道歉真的不难，你就说啊，对不起，我当时的可能判断有误。好，所以我这个事情发生的比我想象中的顺利，我要跟大家致歉，也希望以后台湾大家平平安，我会给你掌声的啊。到人人都会说错话，道歉一点都不可耻。可是你们到今天为止都没有人出来为你之前讲过的那些危言耸听的不实的指控去做任何的道歉的言论的时候，你们这些人以后还有脸出来讲话吗？